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曼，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里是小曼的漫聊。今天我们继续实力至上主义的教室。上一期我们说到，鹿哥楼顶英雄救美，不仅稳固了和青井泽的关系，还解决了龙源这颗毒瘤，不用担心身份被暴露。而且三喜临门，寒假也正式来临了，也就是说，鹿哥和佐藤的约会要到了。这天青井泽一觉睡到自然醒，身心是异常的愉快。回想起昨天屋顶的事，虽然无法用言语表达自己心境的变化，但有一件事他十分肯定，那就是满脑子都是青龙。不过现在不是想男人的时候，他还要赴佐藤的约。佐藤要约青井泽是想向他取经，男女间该如何约会，并且青井泽还有男友，也不怕绿了自己。但一碰面就听佐藤要和鹿哥约会，青井泽不淡定了，狠狠地咬了一块饼干，灌了一口咖啡。林小鹿不是很没有存在感吗？如果是佐藤同学的话，感觉也会有其他不错的男生吧，比如别班的思成同学、李中同学。然而四者推荐了很多受欢迎帅气的男生，佐藤都不感冒。于是青井泽确定了，佐藤也许不只是以外表来判断自己的心意的。当然青龙的外表也是属于顶级帅的，所以作为平田的女朋友，作为地班女生领袖般的存在，青井泽决定先舍弃那些多余的思绪，回应佐藤的期待，帮他一起制定攻略青龙的约会。但听到约会时间在12月25日，青井泽的血压又上来了。这天可是一整年中对男女来说最重要的日子之一，青龙那家伙在想什么呀？不过最后还是硬着头皮和佐藤制定出了约会计划。而佐藤因为是人生中第一次约会，很不安，还提出了双重约会的请求，让青井泽带着平田假装和他们偶遇。对此青井泽这种小把戏能逃得过青龙的火眼金睛？还不如一开始就先说好是双重约会呢。但还是尊重了佐藤的想法，顺便可以试试能否骗过那个青龙。然而结束完这一切，回到宿舍的青井泽却开始了胡思乱想，而且是越想越焦躁，还萌生出了一股危机感。没错，如果青龙的目的是为了判断佐藤能否被利用，如果能，自己的地位岂不是不保？也就是说以后也不一定能受到青龙的庇护了。于是不知不觉的就在电话上手动输入了11位数的号码。我自己的号码都没记得这么清楚。但就在青井泽惊疯要不要打过去质问时，鹿哥拨了过来。喂喂。显然青井泽有些激动，以为是担心他有没有生病才打来的，但不到一秒他的期待就破灭了，因为鹿哥只是有事想让他调查下。对此青井泽很想破口大骂，但又怕和鹿哥疏远，还是乖乖地问了调查什么。佐藤哈，对天翻了个白眼。青井泽虽然不爽，但还是乖乖地执行了任务。但其实鹿哥让青井泽调查佐藤，只是想了解佐藤这个人而已，并不是为了约会成功。翌日12月23日，出于某个目的，鹿哥来到了购物中心买了点东西，但路上却碰到了板柳。原本板柳是想从鹿哥那透露出 C 班起内讧的真相，却被鹿哥强行换了话题，问起了前些日子他和伊之濑在一起的目的。对此板柳也没藏着掖着，只表示在鹿哥愿意做他的对手前和 B 班的人玩玩而已，而且说不定自己会打开一个空缺，让鹿哥再升一个班级呢。对鹿哥来说，能将板柳的注意力转移到伊之濑身上自然是好的，于是顺水推舟的来了个激将法，先是质疑板柳的能力真的能赢过伊之濑吗，再是否定他进入 A 班的途径只不过是受他父亲板柳理事长的影响。哪料这一激将竟意外得知了板柳早已用冷毒素套路出了伊之濑和神室有着相同问题的情报。当然鹿哥只打算信一半，不过还是决定找个时间告诉枯北 A 班打算进攻 B 班这件事。最后两方就这样结束了话题，而鹿哥为了将买好的东西送出，便打算回到宿舍，可看到那位少女活蹦乱跳的在和某人逛街，便取消了这个打算，看电影去了。但冤家路窄，又碰到了一催。真巧啊，这情形是异常的尴尬。不过两人也很默契，等电影结束后就各回各家。可天不遂人愿，因器材问题电影被迫停止了播放，这让一催是火冒三丈，直呼遇到他真倒霉。再加上楼顶事件，一催更是咽不下这口气，扬言要再跟鹿哥决一胜负。
陆哥知道不满足他，估计以后的生活也会不得安生，便勉为其难地答应了。但这是场没有任何好处的战斗，对陆哥来说，不仅要击败他，还不能被他看出自己放水，同时不能在他身上留下伤口，所以能使出的招数就很有限。而一崔却是卯足了劲儿要找回场子，于是不断地炫耀着他那引以为傲的足迹。对此，陆哥先是小幅度地躲过一崔的踢击，然后用不怎么用的左手啪的一声，很快啊，一崔就赢。太阳穴被攻击，疼得直接倒在了地。但想到他就这么认输，哪儿那么简单？于是，在一吹又再次踢过来时，抓住空档，直接一招擒拿手掐住了他的脖子，并且不论一吹怎么挣扎，也不放松力度，同时还用言语刺激：“龙渊展现过他的力量了，你呢？你有足以展现出来的实力吗？”来让一吹失去斗志，也算是暂时解决了和一吹之间的纠葛。第二天，12月24日，陆哥早早的出门和龙源见了面。一碰面，陆哥就屋顶的事件做了补充。他表示，龙源能这么快投降，是因为担心一崔他们受连累。如果只有他一个人的话，恐怕会跟自己死磕到底。龙源很清楚，陆哥不会说没用的废话，一下就听明白了。陆哥是想利用自己攻击别班，不然也不会利用实习他们阻止自己退学。但我是这么容易就被策动的人吗？我当然知道。随即以今后再也不以屋顶之事做威胁为前提，准备和龙源谈一谈合作。因此，陆哥也很诚心的将第三学期开始 A 班会攻击 B 班的情报告诉给了龙源，并还表示他们班虽然和 B 班有结盟，但自己并不打算帮助伊之濑，而且他还有其他事要做，就是解决志田桔梗这颗毒瘤，让他退学。听此，龙源是放声大笑。果然，这才是你的正确打开方式啊！我真的打从心底里觉得你是个很恐怖的男人呢。没错，在这所学校的系统里，即使对方是个没用的小喽啰，还是存在着一堆无法舍弃他们的规则，所以贸然让他们退学会造成什么样的牺牲，谁都说不准。可虽然拉下志田的事儿让龙渊有了点兴趣，但要让他乖乖的攻击 A 班，那就另当别论了。对此，陆哥不慌不忙说起了龙渊的八亿点数计划，也就是让全班通过个人点数晋升为 A 班的计划。当然，陆哥会知道是因为昨天一崔问过他是否能存得了八亿猜到的，而一崔会知道是因为屋顶事件。龙渊准备退学前让一崔将他手机里的点数转移过去时，从他手机里发现的。陆哥表示，原本自己认为他的战略胜算是零，但现在提升到了5%以上。不过会有好几样绝对不可或缺的要素，所以一起合作何乐而不为呢？最后，在陆哥的劝说下，龙渊给出了最低限度的配合。他会将攻击 A 班的任务灌输给目前主导班级的金田和日和，同时嘱咐他们不要攻击 D 班，但自己不会直接领导。陆哥也知道龙渊不是那种轻易就能驾驭的人物，所以得了便宜也不卖乖了，立马和他握手达成了协议。而就在这时，前学生会长枯北学走了过来，这是陆哥特意安排的，目的是为了让龙渊知道自己接下来会帮枯北对付南云，表明自己确实不会参与到一年级的班级斗争中了，从而把自己从龙渊的兴趣对象中剔除。而龙渊显然对学生会的纷争没有兴趣，所以没听完两人的对话就走了。而他走后，枯北便将情报用手机传讯给到了陆哥，那是学生会成员的全部资讯。其中副会长是二年 B 班叫桐山的男人，苏记有两名，分别是勾胁和电和，他们是南云的左膀右臂，是少数可以对南云出主意的学生。同时二年级中有一个内线可以利用，但为了自己的安危，内线的要求是让陆哥作为可以被策动的学生等待他的联络。对此陆哥没有异议，其实心里早就打算好帮到枯北学毕业就行了。而枯北学也猜出了他的心思，明确表示帮到自己毕业也没关系。最后在得到适当的时候，可以利用枯北学本人以及可以利用林英将他送入学生会作为棋子后，两人散了场。下午因为想确定枯北要不要加入学生会，陆哥又去了咖啡店见枯北，只是没想到志田也在场。原本陆哥打算另寻机会，但枯北却很坚持让他现在说。好吧，你不打算进入学生会吗？啊，我说啊，你哥想让你进入学生会啊。听此，枯北有些懵，但又很不服气，哥哥应该直接跟自己说，为何要透过别人。
当然，他也很有自知之明，哥哥怎么会联系自己呢？最后电话沟通后才确认到是真的，不过库贝觉得这对自己没有好处就拒绝了。而陆哥因为不想再给志田提供多余的资讯，也就没有继续劝说，便回到宿舍准备享受下自己的第一个平安夜。但半夜艾里敲开了他的房门，因为知道陆哥明天有事不能参加小组活动，艾里便提前给他送来了圣诞礼物。其实陆哥也能感受到他对自己和对别人的情感的不同，但他觉得这只不过是艾里认识的人还不够多，所以才会对自己产生情感寄托，只要多接触认识些人就可以慢慢脱离他了。12月25日终于来到了圣诞节的约会，要说这可是陆哥第一次和异性约会，内心还是有点荡漾的，只是这刚和佐藤会合就偶遇了清井泽和平田。原本正常来说两方也就简单寒暄下而已，但清井泽和佐藤却意外的很合拍，嘀嘀咕咕了好久，最后还提出了双重约会，于是单独约会就成了团体行动。而且期间清井泽是疯狂的调侃他们，例如你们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交往的呀，总觉得你们还蛮有模有样的耶，不管怎么看你们都像是甜蜜共度圣诞节的情侣吧，你们真的没有交往吗？该不会早就在一起了吧，我记得佐藤同学好像还没男朋友，要不你们干脆在一起得了。对此佐藤是一脸娇羞和享受，但陆哥却非常理智，甚至还秀出了这偶遇背后的真相，并在他们冷场时，清井泽引导佐藤带话题时确信了这点，自己可能被设计了。而最有意思的是，明明是佐藤和陆哥的约会，清井泽和陆哥却是火花四溅，开始了眼神交流。哟，要扮演一个安分的角色很辛苦吧，我不是在演戏，我是真不知道要说什么。当然清井泽的攻势并未就此停手，还趁机挖苦陆哥，感觉林小璐同学很冷淡，好像是那种重感冒卧床不起连探望都不会的类型呢。这浓浓的埋怨味陆哥自然闻得出来，但外人看来清井泽就像是在扮红脸，给佐藤提供扮白脸的机会，好促成他们成为情侣，并且还乘胜追击，林小璐同学喜欢什么类型的女生呢？看得出这也是佐藤想问的。为了不破坏气氛，陆哥挤出了活力型这个答案，本以为迎合了两人的性格他可以安分点，但清井泽依旧不依不饶。哦，那你和库北是怎么回事呢？不会真命天女是库北同学却把佐藤同学当备胎吧？陆哥知道自己要是回答我看起来像是那种精明的人吗，他在说是的，那就没戏唱了，但还是鬼使神差的这样回答了。最后在平田的化解下，清井泽的攻势才算暂时告一段落。可一波刚平一波又起了，只见南云叫住了他们，而且目标直指陆哥，表示自己只是受接力赛的影响想和他聊聊。见此平田礼貌性的搭话南云，想替陆哥解围，但南云却突然露出严厉的表情，一把抓住了陆哥的手臂，这情形就像是下一秒要打起来了一般，因此众人是一时间僵在了原地。最后还是清井泽率先做出了反应，南云会长您的表情有点可怕哟。听此南云温和地对他笑了笑，但未松开手臂。我很看好库贝学长，如果那个人在你身上看见什么，那应该不会有错才对，我很期待接下来的日子哦，林小璐。说完这才扬长而去，而直到他离开，佐藤才发出了感慨，好厉害，林小璐同学居然被学生会长另眼相看。不，我并不厉害，总觉得不太能接受耶，林小璐同学只是跑得快而已吧，杨介同学不仅跑得快又会念书，要被人注意的话，不是杨介同学的话不会很奇怪吗？平田同学的确很厉害，可是我觉得林小璐同学也不输他。见佐藤气势满满的给自己圆场，陆哥也是有点开心的，但如果能帮他做出不好也不坏的评价才是最好的。最重要的是他如果这么说是会被清井泽带到机会地。果然你说不输，但和杨介同学相比他不是完全不会念书吗？那是可是他比我聪明。虽然是事实，但这样真的好吗佐藤？呵呵，这不是太好了吗林小璐同学，佐藤同学居然帮你做出这种评价，这就是偶尔跑得快结果赚到了的感觉吗？总之陆哥算是知道今天清井泽是不打算放过自己了，于是直到清井泽宣布解散，这长达5小时左右的折腾才宣告了结束，显然这也是为佐藤告白提供环境。而随着他们的离去，他和佐藤之间的气氛也立马安静了下来。对此陆哥率先打破沉默，表示自己很开心佐藤能邀约自己，
骗啥子呢？你今天可半次都没笑过。我没笑吗？我不笑是因为该怎么说呢？我只是不擅长笑而已。哦，有够敷衍呢。其实陆哥也知道自己可以回复的再好一点，补救一下，但没必要，因为佐藤不值得他这么做。而就在陆哥这么想着时，佐藤拿出礼物，眼神坚定地说出了句请和我交往。虽然这是陆哥第一次收到的货真价实的告白，但同时想起的一个东西跑进草丛的那声咻更吸陆哥的筋。抱歉佐藤，我没办法回应你的期待，现阶段我无法和人交往，因为我还没有成长到能够恋爱的阶段。或许已经有了心理准备，佐藤低声说了句果然，但那极力掩饰自己情绪的表情还是出卖了他，最后说了声谢谢便哭着跑开了。而陆哥只是静静地目送着他离开，直到他的背影消失，才对草丛里的人说道，一直躲在那种地方会感冒哦，我接下来有安排要丢下你离开喽，没关系吗？因此那人才顶着一头积雪从草丛里走了出来。喂，你为什么要拒绝佐藤同学的告白呀？如果我选择和佐藤交往，你现在还会在我身边吗？那也是我没有选择佐藤的最大理由。没错，在陆哥看来，屋顶事件虽然对青井泽来说是个转折点，以后即使是龙原、板柳或者南云那种人物接近他也不会崩溃，但如果自己和佐藤在一起，那势必会对他的心理造成影响，会因为自己不被需要的不安感而产生焦虑，结果原本办得到的事情就会做不到。当然，如果佐藤是可以取代青井泽的人才，或许可以把佐藤放在主要位置，青井泽放在辅助位置。可通过一天的接触确认，平佐藤根本无法取代青井泽。比如一开始就设计好的双重约会，青井泽可以若无其事地不断隐瞒，佐藤却动摇了好几次。面对南云时，青井泽可以迅速做出反应，佐藤却连介入都无法做到。而之后自己还有三个无法避免的问题，学生会、板柳、他的父亲，因此他必须留下青井泽替他办事。总之青井泽的泛用性很高，而且适当的时候还可以使用美人计，并且屋顶事件更加深了他对自己的信赖，所以也不用担心他会背叛自己。那么你也只是把佐藤当作道具看待对吧？一语中的，但陆哥是不会承认的。不过你不是说过不会再联络我吗？结果还这么轻易的来拜托我，所以是你不要面子还是我不要面子啊？对此陆哥老脸一红，不过为了弥补青井泽，陆哥决定将今天自己为何被南云盯上这个秘密告诉他。于是陆哥便带着他去了下一个目的地，没错，那正是枯北学留下的内线通知他的即将要会面的地点。并在路上，陆哥就自己介入学生会之事对青井泽做了简单说明，青井泽也很聪明，瞬间就理清了陆哥、枯北铃音、枯北学、南云之间的关系。但其实带青井泽来还有一层用意，就是为了迫使内线现身。虽然自己不知道内线的身份，但枯北学也没有将自己的身份告诉他，只提供了号码。所以如果陆哥一个人前来赴约，那内线不用现身就能暗中锁定自己是他的协助者。但如果带青井泽来，再加上圣诞节的加持，就很容易让人联想到情侣密会的桥段。所以为了确认协助者是谁，内线必定会前来搭话，当然也可以通过打电话暗中观察。但陆哥早已事先扣掉了手机电池，而果然在距离约会时间20分钟后他现身了，来人正是学生会副会长桐三。他告诉陆哥自己和南云原本就不合，会加入学生会是因为同样作为 A 班学生很憧憬枯北学长，不过目前已经是 B 班了，被南云班挤了下去。原本他是想阻止南云就任学生会会长的，但事情已经超出了他的能力范围，南云已经拉拢了所有二年级生，原本这是不可能实现的，但他承诺会跨越班级把所有有实力的学生拉上 A 班，而反对他的人则会被他逼迫退学。现在他还没有对整个学校出手，是因为还忌惮着枯北学长，等枯北学毕业后估计就会是南云大展拳脚的时候了。而学生会对学校的特别考试有着决定性的地位，所以不出意外的话，下学期开始各年级间的接触机会会增加，视情况不同，他们也会变得必须与高年级战斗。而桐山能做的就是在内部搜集情报给陆哥，之后两方确定了以后用电子信箱联络后便散了场。不过临走前，桐山还警告了陆哥别暴露自己内线之事，不然后果自负。其实这形式对陆哥来说虽然不利，但问题不大。
不过如果南云使出了利用棋子与自己同归于尽的做法，也许自己会被退学也说不定。听此，金井泽拍了拍胸脯，大义凛然道：紧急时刻我会帮助你的。而陆哥却是饶有兴致地问了他一个问题，自己在他眼中是个怎样的人。如果是漫画之类的东西，我会觉得你是自幼在严格的机关里培育出来的特工。不愧是你。而恰似天空作美，突然飘起的雪转移了两人的注意，但待陆哥从空中回过视线时，青井泽却是直勾勾地盯着陆哥。话说回来，佐藤同学没能交给你吧圣诞礼物，没能拿到的心情如何呢？毕竟你这种人一定没有收到过任何人的礼物吧，这是我给你的圣诞礼物，你就心怀感激地收下吧。哦，不好意思哦，我昨天有收到了。当然这么煞风景的话，陆哥还没那么蠢。而这礼物原本是预先准备和平天约会买给平天的礼物，但在送出前他解除了和平天的男女关系，于是问了陆哥，如果自己和杨姐分手会失去利用价值吗？对此陆哥的回答是，如果你的价值就是继续保持和平天之间的关系，那我早就会跟你说今后也不要和平天分手了，没那么做就是我的答案。但其实青井泽会想和平天分手，在他的意料之中，因为这个结果就是他一系列操作刻意导致的。他的目的就是促使青井泽就算失去平天也可以自立，同时让他把自己当做新的宿主，这样两人之间就会产生更强的连结。而且这或许是个好机会呢。既然你叫我青龙，那我也一般的叫你慧吧。这猝不及防的一击，慧还没反应过来，鲁格又来了一个夺心二连击。对了，我也有个圣诞礼物要给你。只见鲁哥从大衣里掏出了个纸袋，当当，惊不惊喜，意不意外？没错，正是药妆店的袋子，两包感冒药，还有收据。收据的部分你就别放在心上了，丢掉吧。虽然这么说，慧还是看到了收据上的时间，正是楼顶事件后的第二天。我才买完就看到你和佐藤在逛街，本以为你生病了，结果真是精神的出乎我的意料哎，而且你也没戴口罩。听此，慧心中涌起了一阵暖流，看来他也不是不担心自己嘛。但想起今天因为这事一直在挖苦他，不免有些愧疚。哎呀，别心软啊，陆哥只会趁火打劫。果然，今后我打算尽量避免引人注目，视情况不同，说不定也可能会像至今为止那样在背后奔走，到时你就像至今为止那样把力量借给我吧。好，我会帮你，相对的你也要尽全力保护我哦。嗯，我答应你。其实回想起这一年，两人都能明显感觉到他们间的距离已经在不知不觉间拉近了，甚至察觉到时慧就已经升华到了不可或缺的存在。如果今后自己可以斩断像是以 A 班为目标或与学生会的关系，总觉得到时慧说不定就可以变成朋友，不是超越朋友的存在。好了，以上就是7.5卷的全部内容啦。如果可以的话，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谢谢，真的太难了。那么我们下期再见，拜拜。